不是面授班讲眼病这一个就是讲眼病这个课的时候，再赠送您独家我自己研制的已经成型的外用的就是眼贴的独家配方啊，独家配方了。张兰月，谢谢你啊，大家互相感恩啊，互相感恩，茫茫人海相识不易啊。好，第一呢，我就说啊，大家在自己的胳膊上啊要找到什么？找到这个尺泽穴啊，尺泽穴，因为肺病三针嘛，你看啊，肺病三针，我们先说肺病，你那个头晕头疼的，咱们现在没有时间说，你要担待。我们在直播间里边讲什么课，请你提问什么样的问题，你不要说耳聋了，我听不到了。那我们现在大部分人听的现在是肺病啊，第一尺泽，大家看到了啊，尺泽穴，您在你的手上找到尺泽穴，我现在给大家先说一下，您现在找上尺泽穴能不能找到，在哪里？告诉我。尺泽穴，感冒必用，咳嗽必须用，保护好肺脏的保护神，肺脏功能的保护神，保护好肺脏的就靠尺泽。好，这第一个是尺泽啊，能吗？能，好，能就好。它在哪里？在轴横纹中，我就自己画一下，我估计，我跟你说啊，虽然他今天直播间没有背景，也请大家担待啊，背景有点乱点，但是我们有一句名言叫什么？山不在高，有仙则名；水不在深，有龙则灵。别看老师的背景就这么简单，实战效果刚刚的啊。好，轴横纹看到了啊，轴横纹正中间画一下啊，对啊，轴横纹了。肱二头肌腱桡侧，什么叫桡侧？就外侧嘛。所以说你伸直，好，你伸直，你看好。这个大家自己摸一下自己啊，大家能摸好。桡侧就是外侧，就是拇指这一侧叫桡侧啊，尺泽穴。这个凹陷中啊，凹陷中，再回一下，好，筋在这儿呢。这是什么？尺泽，好，尺泽穴啊，找到了吗？找到了是吧？好，这是肺经的一个非常大的一个穴位啊，非常大的一个穴位，是肺脏的保护神，保护好肺脏呢，就靠它啊，就是肺脏，肺脏看到吧？第二呢，就是手三里，记住啊，手三里穴，哎，手三里穴。先说这个尺泽穴怎么扎啊？记住啊，第一，尺泽穴我说了是肺脏的保护神啊，大家看到了啊。第二呢，就是说肺脏里边，比如说有肺癌，我们在刚才我说的治癌三针的基础上，您再加上这个肺病三针。为什么这么说？因为中医说的是鹰流罗粒、真假积聚，它都是叫癌症。什么还有什么骨炎、玄僻，这都是古人说的癌症的东西啊，都是说的古人说的癌症的东西。那我用了治癌三针以后，然后呢，我再扎，因为不是肺病嘛，我不是说有一切肺病嘛，我第一扎尺泽啊，记住啊，尺泽你千万记住啊，千万不要扎深了，扎多深？1寸，扎1寸啊，扎1寸。然后呢，如果扎针的时候，您不要超过1寸，记住啊，不要超过1寸，就扎1寸，记住就扎1寸啊，就扎1寸，就扎1寸啊，1寸啊。然后呢，它可能有触电样的感觉，向前臂或者手上放射过去，就是刷过去了，大家千万不要怕，这很正常。只要说您扎这个针向前臂或放射，或者扎了针以后呢，它向上走，记住了，它向上走，一下走到肩周炎，走到这个位置了，或者再向下走到肺这儿了，恭喜你，效果是最棒的，记住啊，效果是最棒的。对，一定要说有传导感的时候，效果是最好的。这是第一针，我先说的是啊，第一针，一共3针嘛，我讲的是我的经验，我和任何老师，我讲的都是我自己的经验啊，记住好，尺泽进针1寸，没错，好。第二，有传导感的情况下向上传导，传导到肩周炎肩这儿了，您如果有肩周炎，它也就痊愈了。所以说我讲肺病，哎，它也能治肩周炎。如果说再向上传导，记住大家记住啊，向上传导到云门、中府、天池这块了，这都是咱们的穴位啊，您的肺病就消失了。什么叫消失？症状消失。你比方说你咳嗽，你比方说您有肺结节，我还有2针没讲的啊，你不要说这个是什么1针治疗肺结节，不是的，3针。好，第二啊，还有什么？这一针我先说这一针的效果。第二呢，就是胎位不正，在座的这个群里边啊，这个直播间里边1000多人，就是说，如果说现在是9子离火孕，好多女士可能想生第二胎，那怀上第二胎以后呢，出现什么？胎位不正，胎动太活跃了，您扎尺泽穴，它有一个转胎的作用，就是把这个胎儿呢从这个女士就是母亲的肚子里边、子宫里边，它可以纠正它。这个尺泽穴有转胎的作用啊，记住。而且干嘛呢？能够补肾。所以说这个补肾，而且它最适合什么呀？就是上实下虚症。妈，你躺会儿吧，你是累了都。你看去吧，好，从外边躺会儿吧。所以说就是这个上实下虚症啊，最适合。对，它有补肾的作用，绝对有补肾的作用。为什么有补肾？因为我刚才说的转胎啊，说的是转胎，它这个尺泽的针感，它就能传导到我们的就是下腹部，哎，它就有效果。这个针呢，您记住不能扎得太深啊，记住一般的不能超过1寸啊，不能超过1寸。所以说《素问·刺金论》说，刺轴中内陷，其归之为不屈伸。所以说呢，太深呢容易造成什么内出血。所以说您扎针的时候扎1寸，拔针的时候呢要轻轻的拔，然后呢用棉签压一下，压上10秒钟、8秒钟的，防止出血啊，记住。这是一个尺泽啊，好，所以说呢它能够降肺气、治咳嗽，降肺气、治咳嗽啊，治气管炎，还能够补肾。第二，手三里穴，手三里穴在什么位置？大家知道吗？在曲池穴啊，记住曲池穴。啊，曲池向前，曲池穴啊，向上走，向手掌的方向走2寸，就是曲池，就是那个手三里。好，咱们标一下啊，说曲池对吧？曲池穴，转胎扎35次就可以了。好，曲池，好，曲池向上走，等同身寸啊，记住，但我先一会儿再说啊，同身寸，1寸，先一会儿再说哪一次啊？同身寸，1寸、2寸在这儿呢，1寸、2寸，好，看到了，这是啥？曲池啊，曲池向上一点，它是最高点，这个肌肉最丰满的地方，我看一下啊，好，应该是在这个位置，擦掉它啊，擦掉它以后应该是向上走，因为它是这样走的，向上走啊，这在这儿呢，我看看啊，1寸2号在这儿。好，这样就画出了。曲池向上走2寸，走2寸是哪里？走2寸以后呢，它就是手三里。曲池穴和手三里之间画一个横线啊，记住画一个横线。哎，你们自己画一个横线，看到吧？自己画一个横线。曲池、手三里啊，手三里。它连线之间，请问大家摸一摸哪里有筋结？你们现在摸一摸，我现在不说是扎哪一针，在尺泽穴和手三里穴之间，您自己用手摸一摸，现在赶紧摸，有没有很疼？告诉我。
一会儿咱们再回答啊。我先把这个针法的扎针的方法教完了，我再回答你们说什么扎双侧单侧，先不说这个。有没有现在自己摸一下自己的这个手三里穴和尺泽穴之间有没有酸疼？有没有筋结的？您告诉我，有酸疼的，有筋结的，有条索状物的，有疼的特别厉害的，有没有？打到屏幕上。看痛，好，有，最少我跟你说，群里边1000多个人，最少有500-600个人都得有。你看有条索状物，这是中了啊。有酸疼的感觉是肺脏酸性代谢产物堆积过多，痛是有炎症，有炎症就代表你肺现在已经阴虚火旺了啊。一个酸一个痛，有结节的话，有可能你肺里边也有肺结节的。如果说有条索状物的话，您的肺脏里边它也有非常重的堵塞，向肺结节那个方向在转化，也是那个也是严重的啊！记住，你还是要提前治疗的。所以说，那我们找到了曲池穴啊、尺泽穴和手三里穴中间这个最痛的点，我们再扎一针，直刺进针，再扎一针，这就是肺病3针。肺结节能治吧？那肯定能治，治的不是1个2个了啊。肺癌能治吧？配上致癌3针，效果比用这个单纯用致癌3针3倍，因为它是个眼睛针法，眼睛对严重堵塞就是有条索状物，就是这个地方有结节，就是肺里边严重堵塞。因为据统计，现在全中国之间啊，记住，全中国现在是哪个癌症最多呀？大家告诉我，是不是肺癌最多？全中国肺癌最多了，不管男女。好，那可以了，不管男女，肺癌是第一大病，肺病也是第一大病。所以说，尺泽穴扎一针，记住啊，尺泽来一针，直刺，深度不能超过1寸。第二，手三里来一针，啊，手三里扎一针，深度直刺也是什么叫直刺？就垂直刺叫直刺嘛，垂直的刺进去，它叫直刺，深度多少？这个肯定要深点，在2.5公分到3.5公分之间。对，它也会有传导感，术后可以扎针，没有问题。第三，您摸到手三里和尺泽穴之间有没有筋结，有没有条索状物，再来一针，看到了吧？肺结节、肺病、咳嗽、哮喘、支气管炎，它都有效，而且效果极好，不是一般的好。白点的话，您想一想吧，可能肺主皮毛，您查一下你的肺脏是不是气血很亏了，是不是你抽烟等等。好，现在我说清了，我就回答你的问题啊，绿草常青。如果说您的肺脏有实性的病变，您就扎同侧，对，都是进针。尺泽进针1寸，尺泽和手三里穴之间连线的终点进针1寸，手三里穴进针1寸或者1寸半啊。实性的就是肺脏里边，记住啊，肺脏里边有实性的问题，我们扎同侧，这就是经验。您扎对侧不行。你比方说你肺里边有肺结节，你永远记住老师的话，这就是实战的经验，而不是乱说的。几百个、几千个人扎过来了，永远扎同侧实性的。如果是你虚性的，你就扎对侧。小颗粒说明您现在肺脏已经有炎症，已经堵塞了，只是不太重而已。能听清楚我刚才说的这个经验之谈吗？实性的扎同侧，功能性的扎对侧，扎双侧。我告诉你，伤元气，你还好啊？你扎2个，你觉得伤元气吗？所有得病的人，我告诉你，气血都亏了。肺结核可以扎，您扎的针越多，实际你扎针为什么有效？您调动的是它的自身的气血。您扎1000个针，你试试还能走出这个屋子吗？不可能走出这个屋子，你身体没有力量了。所以大家记住啊，不是扎的太多针就更好，不是那个意思啊。对，实性就是扎同侧，而且我拔脉的时候啊，我就拔脉。因为我们不是有清澄脉法吗？这是我主教清澄脉法。我一拔，您有肺结节，绝对在我这个脉下我能拔出来；您有子宫肌瘤，绝对在我这个脉下能拔出来。他的脉和我们正常人这个肺脉绝对不一样，肺结节、肺癌等等这些脉象，我有那个感觉超级明显，只是您不知道而已。你要想知道，以后见着老师，老师给你拔脉，或者你以后再参加清澄脉法专题课才行啊。好，这是一个就是当然可以了。我不是说咱有这个脉法，要一步一步的来。你先学金针72绝技啊，先学金针72绝技。先学金针72绝技啊。好，什么叫实性？您比如说肺结节，您比方说肺癌，你比方说肺的一个良性的肿瘤，这都是实性的。太瘦参加面授班，你看现在好多人提的问题呢，可能就没有在这个直播间设定的内容之内。您先买这个网课，先学习着，再